找回诚实和廉耻心的价值，才可以救台湾，找回诚实。我们正倒回来，又跟我们王教授我们讲了差不多，现在那些都后面那四集不要再说了、啊、那个那已经没猜我们的时间，我们现在来说我们台湾的这个价值啦。我们台湾虽然说半吊子民主也好啦，对中国的价值，是啦是啦，对世界的价值，对世界整个，你看我们现在台湾现在多夯咧，世界各国的人都规定规定矮矮顶顶都来这挂香啊，啊，就是表示说那对他们的国家有好处，他们才会那个千里迢迢包酒团来这给我们拜访嘛，对不？哎，除了嘛，给你鼓励啦，唔当。天哪！拜托的，冇鼓励啦，咱无个样。你若讲完全无路用人，伊敢袂去给你鼓励？哎，当然，当然，对不？哎，就是安尼啊，啊，所以讲我就感觉咱台湾有咱台湾的价值啦。好啦，咱即马开始讲咱台湾啦。第一点无啦，即马是讲咱台湾甲中国的这个关系的。嘿。对。啊，我是种奇怪讲，嗯，啊，你台湾人哪会空啊？全世界敢那有一个，敢那会使有一个国家讲中国话。嗯，这点的我发现你敢那会使你咧讲中，敢那你，敢那你，敢那你讲，啊，你俩不要计较一个。嗯，这第一点吼，我都啥拢无。第二点，伊对台湾的态度，伊哪会去听，去让伊台个走无路的国民党。嗯，啊，这国民党走去中国，实际上是个。哀求讲国民党互佮互伊，甲斗三工，互伊伫台湾也会使徛起，毋通徛起，佮再继续要佮做贵族，哦，要做特权，做做权贵嘛，哦，权贵，也袂通知来佚佗嘛，哦，即卖诶，即个国民党诶领导者甲过去就拢无共款，伊奈袂去做。蒋正正，你家己讲你是人民，你哪会第一点？你哪会无去听台湾人的话？台湾人的话，第一点啊，台湾是大多数。第二，那台湾人大多数，蒋介石带来遐军民大部分嘛，拢变做台湾人啊。干那无要做台湾人的，实际上是一定即马国民党的领导者。啊！甲一寡爱做官的国民党，一代人的国民党，就是在本地国民党，这群人，都定定登去伊家迄个啦，对啊，对啦，定定，是安尼是，所以最上就甲台湾这边的老百姓，95%以上啊，敢若95%以上，一代人，大家手牵起来，过去代志拢莫阁讲。大家互相，互相帮忙。咱来讲一边一国，兄弟登山嘛，大家努力嘛，绝对有好处。恁那就一定甲台湾人呢，行啊，你是。一方面来讲，两岸拢是一家亲，一方面，血浓于水。哦，像那个，佮讲我佮较严重，佮较水。一方面，你飞行机咯、船咯，定来闹；第个话，定来搞阮修理，这免闹可怜。所以你台湾对你的好处，甚至讲较歹听，你若敢拍台湾，你绝对无可能摕到台湾。嗯，阮绝对甲你拼到底。以我来讲，我几十年来拢在和恁喊大汉的呢。我咧惊你啥？你就是咱食素的。就是我，啊，就是我上爱食肉，唔是食素啦。你迄个，到时我来讲哦，迄阵啊，唔到迄个这边的这个讲中国病毒这个，较早有一个 SARS 伫迄个，就因海的嘛。伫迄个什么和平医院遐，啊，迄阵啊，到外国，到要派迄个卫生专家，到病毒专家要过来，啊，中国就甲阻挡，唔会过来。嗯，咱只有一个查囡仔，伫这个台中一个查囡仔吼，伫遐读册留学的，叫海林同学吼，啊，就去迄落去遐甲因质问因的迄唔知啥物官啦，卫生啥物官，伊就讲。
那你那我们台湾呢？你怎么这样子对待我们台湾？我们台湾呢？谁理你呀、啊？有无？迄、那个嘴脸啊，永远永远哦，拢应该讲印伫个咱的迄啰台湾人的迄啰头壳顶啦。啊，若讲哦，台湾人若讲未记得这件代志，你又搁装起啊，啊，搁想着搁这边的这个中国病毒，又搁来甲咱台湾哦，甲咱害死啊济人，你搁共阮去啊，我讲这的人拢无救啊。所以咱今仔日我嘛是坦白讲的，上尾摆，甲开破互听。哦，啊，那照你即马阿强啊，安尼是，啊要谈判会使，就照安尼我讲的，一、二、三、四条件来，这都唔是谈判的，就是咱，你要做我老大呀嘛，无可能的代志，这唔是一家亲，这是你要做我的主人。你要甲收做你的奴才，无可能的代志。因为谁理你啊？安尼，迄个嘴脸就是啊，表示甲你讲啊。对啊，啊，所以台湾的这个宝贝，台湾当然缺点也真多，对。对啊。咱顶摆嘛讲过啊，这个民族性，中国的民族是台湾民族，拢有，但是两个来合的时阵，不是合作一个国家无可能，搞个会使。等你变做民主国家，啊，咱再来讨论，方便啊，嘛无必要啊。恁就全民选总统嘛。恁去说对，有选总统，地方选个顶头去嘛，对唔吼？甲咱家同款。啊，你要选三权分立还是五？像阮安尼，要阁改倒转来，阮要改来三权啊，唔是五权啊。你若要改五权分立，恁去选嘛，对？迄种话，你来讲就自由民主。哦，尊重人权在，有社会正义。起码你那有嘛，拢无嘛。哦，啊，那无，你全世界，我去年11月、12月在澳洲去旅行一下，我顶摆敢若有讲过，拢大概就是我是中国人。啊！我才知影，哎呦！啊，大家看到我拢面安尼臭臭啊！臭，今仔日风真大。加在吼，咱外文啊溜溜会晓，紧甲端落去；法文啊溜溜啊会晓，甲端落去。啊，大家就惊一个，哎呦！啊，中国人那个会晓讲在，这两种话讲安拢马马虎虎。啊，连问了我对台北来，我台湾人啊，吼，叫笑面。大家对你足亲切，对亲切。这摆我只大感觉，过去嘛有感觉。因咧车头内面咧会议场上乱的讲话，大声无。这个台湾已经看袂到啊！一款台湾过去叫日本人统治，刷到国民党来遐尼挥泪，台湾嘛无安尼先，无个遮差。哦，我咧已经读到真疼咧。啊，所以。这个物件，大家两个一边一个好啊，互相学习，哪有可能讲咱话同款的嘛？啊，咱讲较歹听一个，我是无要去拜祖什么祭祖啦，但是我祖先嘛知影对遐来，啊，等来拜托我的祖先嘛是伫遮，伫遮安怎？带遮的原住民嘛，阮几百年嘛，几啊百年哦。你佫甲我讲遐代志，就袂刷落去。你一定着中国人，一定着斗阵，一定着听你的话。你算哪根葱啊？你若讲制度比较好，你免讲，阮自然会甲你亲近，吼，自然会甲你学习。但你多一点，有比阮较好。我教授爱讲。尊公迄落啦，所以无伊着伊管的，萧美琴着伫咧美国讲要去甲伊制裁，要笑死人呢！伊讲迄落话拢唔惊闪着，喙齿拢唔惊闪。啊，讲制裁袂使去，袂使去这个香港，袂使去澳门安尼。讲要甲伊要制裁萧美琴，吼、哦！你嘛好啊！你啊，你讲话唔知讲位倒去。萧美琴是阮正尊重的小妹妹呢。你较拜托个，让伊伫美国个所在做代表，人伫个遐认真负责，啊，讲伊安排蔡英文去，啊，结果伊讲伊要甲伊制裁，咱台湾创一个啥，伊就讲要甲咱要抬要挂，所以啊，这款个民族你要甲伊好好个来，我袂啊啦，什么
你拍拄啊讲咧上礼拜啊，卖卖过来讲讲下，听无？哦对对对，你莫卖钱，卖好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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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！你看卖，你害我，甲大，电话呢开始安尼，开始安尼，讲话聊聊安尼，大细声是啊，你是害死人，你嫌这款代志你也咧害啊！哦，所以咱第二段是讲个只，即马第，咱讲个来，过来就是。咱头先讲第，咱第一段我咧讲，对恁中国无希望。嗯。第二段是甲你讲，美，甲台湾本来会使好好做兄弟，哦，一家亲拢无反对。你呐，啊，大家来拍拼，你好好啊，对老百姓较尊重，对人权、对民主，我伫在头先讲个。第三段就是我即马要甲咱的顾问，无爱甲你讲话啊，无爱甲中国个讲。我请问，请问一下咱的观众，你想中国当时会倒？啊，那倒以后，即摆这毋是倒了到底，干那小小啊震惊啊了？失败了到底，几年才爬起来？第一行，你若倒落去时阵，就像崩溃，像八分钟就倒了。我请问你，一般在七点？还是十地，还是十五地，中国人绝对是变成各地军阀割据过来啊嘛。安尼较好啦。因为中国三千年来拢拢、分分合合，打打闹闹。这个就是干那为了要统一嘛，啊，为了统一什么意思？都变成一个啥人迄个家族，啊，啥个人要做，这个家族的人有一个人要做皇帝嘛。所以三百年来就是换几个朝代，朝代是谁在做皇帝，权拢伊拿去嘛。哦，三千年前，皇帝甲宰相权也是流落啊同款的，有内外之分。哎，三千年后还是五千年后，那富甲咩啊？一把抓，权拢是皇帝一把抓。啊，像无宰相。哦。那清朝遐无读做个咧，谢立人，伊能力较强，伊唔免。唔，伊无清朝时阵都无啊。嗯。哦，军机处。啊，你只讲温州遐个女真、守女真啊，或者生女真，你咩是守女真啊？建州卫。这个政治愈行是行三千年来拢拢同款，所以我唔只讲过去咧讲。中国人无可能文明开化，所以我要请教，那呢？这款三十年，甲即马在台湾，你是国民党加在，即马有三十年加入民主，其实也是甲自己清朝，什么拢同款，三千年拢同款嘛。尤其习大大即马的个人一个人的统治，比清朝也更加厉害。啊，这个国家等于死啊嘛，差不多是死啊。我是派这个讲安尼安尼安尼大势已去，行到尾啊，绝对崩溃，崩溃以后绝对几年才爬起来。我等了一挂。凡世人伊无想要爬起来，伊就想讲你安尼落去。啊，我安尼都袂使啊！十四亿人在咧闹，啊，再你讲无咧，讲因无十四亿咧，讲差不多十亿。啊好，那十亿嘛，我你袂叫，啊，再拢安尼拍拍叫啊，无学问，哦，啊，唔过啊，小粉红个追，对唔对？继续压压七十年啊，正正内面有良心，有这个思想顶顶的，这老百姓。继续中国虽然三千年傲文化、傲皇帝的统治，但是嘛是人性本善嘛，嘛是有好人，嘛是有正方尊敬的这个，有较少呢呢。这人那中国啊，这个中国叫做那败落的时阵。好人，好人是死较紧。规定人，你要或者泰国个惊惊死，要越南惊死，要韩国啊、日本啊惊死，要一个手。那走去蒙古，像蒙古国家250万人，一个手拢互你食食去啊。所以，中国若崩溃，崩溃到当时才用个自我反省、觉醒。你看几年？
我的朋友来，一般朋友讲是一百年，或者讲两百年，啊，恁想是几年？这是我甲大家报告一个，这是学术界内面一般的通论啦。中共若败落去时，毋是讲一个手就好势啊，即个老百姓，即个老百姓叫骗啊，你是啊，所以即九千万的共产党。咁咪一天一日都变做好人去，啊，拜民主，啊，要安怎？所以有人提议嘛，无过联合国来设一个和平计划，解救中国，这咪一个办法。嗯、啊，当然有出手，但联合国就过去叫苏联甲中国冲甲灰沙沙，嘛无啥有效啦。嗯，外看反过，所以中国一个在害全世界，迄唔是讲中国人。我袂使讲死好嘞，遐老百姓，但是中国人内底伊嘛有法啦，因的善良的人啦，啊无法度的人就有影足善良的啦，打仗卖菜的啦。对，啊，遮个人你嘛着教育，啊，所以后生的，因为人是生在这个希望之中嘛，啊，要安怎甲因带领到建立文明开化、现代化来，着过几年。中国一个老百姓，这是我买啊，今仔日上买吼。是无遐尼简单啦，因为参照讲科比来讲啦，干那语言就好，咱台湾的语言，互这个中国的这个土匪啊集团来遮，甲咱管理这几年，结果你看咱要互伊消掉这下台语，咱要搁恢复起来，咱这个阿母的话，这个你看都爱费偌济的迄落心情、教育、心血泪，嘛是变无啥会当转来。啊，何况是伊整个的这个文化啦，人类的种种迄落人性的弱点啦，啥？你讲要讲哦，倒落放落一百年、两百年，讲要爱恢复起来吼。因讲因会当食草三年啊，咱再来看卖啊，看伊安怎食草。食草食草变牛变马的几多大？对啊，迄刘贺讲的啊。所以，嘿啊，啊，所以讲咱即马咱先吼。教授休困一下，咱等下，咱明仔再搁倒转来。找回诚实佮廉耻心的价值，才会当救台湾；找回诚实和廉耻心的价值，才能够救台湾。